这位呢，区队长薛彦静，他出身俗称草莓族的73年次，还是一个财经系毕业的。但是呢，他突破你的想象，对军事生活非常向往，比男生更加的努力，更加的用心。现在当上了战车大队的女队长。在军中不止女大兵变多，在海军陆战队登陆战车大队，甚至出现了史上第一位女区队长。女区队长直挺挺站立在两栖战车上，肃穆的眼神、专注的神情，都在告诉你，此刻操演视同正式作战。是薛彦静，娇小的身材很难想象，要扛起整队两栖战车担负的责任。来自草莓世代的73年次，薛彦静虽然是财经系毕业，却成为第一位女区队长。因为大家一听到海军陆战队，就觉得哦，这部队一定很超啊。可是我觉得这反而是一种自我挑战。如果反向思考，你在这边待过，其实辛苦过，往后你会再回来这边，在回忆的时候，会觉得蛮丰富的，蛮多彩多姿的。薛彦静率领的两栖登陆 AAVR 车队是俗称的水鸭子部队，隶属海军陆战队，负责战争时后勤补给和抢滩。担任队长要有在战乱中冷静沉着的指挥力。这台 AAV 拐两栖突击车有2层楼这么高，一般男性都很难做攀爬，但是这位身材比我更加娇小的女区队长却是做得如鱼得水，动作确实快速。身为女性的薛彦静花了比一般人更多的努力，才能战胜体力上的弱势。现在水鸭子部队在他的指挥之下，已经能确实出任救灾，甚至还能正式作战。黝黑的皮肤，脸上的汗水，正是新一代女大兵令人印象深刻的容颜。明代新闻股福先杨忠明高雄报道。